女星张家玮拥有精致外貌、姣好身材，还有着本土剧娜美的称号。身为女艺人，她为了维持美貌和身材，私底下付出了不少努力。日前，她转发朋友拍下自己私下开车模样的影片，奇异的装扮引发网友们爆笑。只见她在影片中把长袖外套反穿，戴上手套，头上戴着帽子，脸上则戴着墨镜、口罩，以这样的装扮开车去接朋友。原来张家玮把自己包得密不透风，是为了防晒，减少晒太阳的机会。平时她除了勤劳擦防晒保养品，还会多吃养颜美白的食物，定期去做医美等，甚至能不出门就不出门。少真不完美的人生只能靠后天努力，连朋友看了也感叹直呼，女人要保持美丽真的很辛苦啊。